嗨，我是凯凯，今天来跟大家谈谈霉浆菌。霉浆菌是一种特殊的细菌，它是目前发现最小而且可自行复制的病原体。和一般细菌不同的是它没有细胞壁，所以许多常见的抗生素对它是没有效果的哦。霉浆菌的传染力非常的强，主要是由唾液、飞沫传染，它有1到4周的潜伏期，大人小孩都会感染，但最好发的年龄是5到15岁。儿童感染霉浆菌的时候症状可能会有发高烧以及咳嗽跟流鼻涕，但活动力依旧保持正常。成人的部分则是正常都会出现低的关节酸痛和疲劳的感觉。目前中国霉浆菌疫情严重，韩国、丹麦以及瑞典疫情都在升温，而台湾的案例也持续的增加当中。我客户最近才因为霉浆菌和小孩一起住院，为了避免霉浆菌平时我们减少出入公共场所，记得携带口罩，勤洗手，洗手时至少搓揉20秒钟，或者我们也可以使用干洗手或酒精代替哦。亲爱的朋友，记得多保护自己和家人。我是凯凯，一起学习你不知道的事。